1989年末，谢金燕借由的华视的综艺节目《欢乐周末派》，美腿小姐选拔夺冠而出，陆陆续续她接演的零星的影剧。为什么提到她呢？与时俱进的这些艺人的过程当中，看到什么？看到了创新跟突破。同样在五月天看到，同样在江蕙看到，同样在新一代的谢金燕的身上，也浓浓的嗅觉出这样的氛围。因为借着谢金燕的出道，所让众人惊讶诸葛亮，哇，当年怎么样把谢金燕那么带进了演艺圈。当然谢金燕多年来出道之后呢，她借由自己的努力成功转型为电音女王，在当时还勇闯进闽南时尚圈，五种造型惊艳的大票房的粉丝。青春短短，不免歹势，脚步有情都有地。
望。你觉得一般的艺人啊，在这么成功之后，不管从商机的角度，钱也赚了不少了。对，那您这样看，五月天现在跟21年前比较起来，有变了吗？不一样了吗？其实我可以大概分享一下，就是我的经验。五月天在我的心里面，他当然能够拥有今天这样子的位置，我相信这一切他们会非常感动，这是来自台湾给予的，啊，在台湾土生土长的，也没有人是留学的，也没有 ABC 啊，那这一切的一切，我想他们对这个环境应该有强烈的一个爱，所以他们不管到哪个地方去演出，啊，我觉得应该啊，我印象也很深刻，有一次我在巴黎看五月天的演唱会，法国巴黎，那是一个比较小的场地这样子，然后他们就说我们来做一些就是以前比较没有做过的事，那不如这样好了，我们今天这一场就讲台语好了。对对真的，对了，但当然不是说每个成员都讲台语，后来那玛莎就讲台语，讲很多这样。然后我在巴黎，我就觉得好奇妙哦，就是说我现在人不是在法国的巴黎嘛，然后就对台湾的乡亲啊，大家谢谢你们来看演唱会，不如因为很久没听台语了，是我们这场来讲点台语这样。那人数呢？在法国巴黎人数多吗？那一次其实是音乐季里面的一个演出，对，那一场大概只有几百人了，对，所以那是很珍贵的，因为他们都已经是办到上万人的演唱会，然后在那几百人的空间里，那一场也是我印象非常深刻的演唱会。然后在三月初他们会再到巴黎办演唱会，这一次他们办演唱会的场地就是在法国非常大的场地叫 Bussy， 在那个地方有很多就是世界知名的歌手都在那边办演唱会。那这一次也是五月天会到巴黎，会到伦敦来进行他们的欧洲巡回这样子。对，再不管你是谁，哦哎哦哎，人生都太短暂，别想别怕别后悔，现在就是永远，出现的那一年，哦哎哦哎，转眼就这一天，哦哎哦哎，人生都太短暂，去疯去爱去浪费，和我在唱，哦哎哦哎哦哎，摇滚天团五月天，他在举办了连续3周的跨年演唱会，从2017一直唱到2018，总共11场，将近26万人一起嗨翻桃园的国际棒球场，再次缔造了跨年开唱的新纪录。成军才刚满20周年的五月天，他们从学生乐团走向了国际，成为本世纪华语乐团的代表。而我们细数华语的经典巨星当中，从五月天回溯到80年代的张雨生、70年代的凤飞飞、邓丽君，以及台语天后江蕙，到本土天王诸葛亮，再都是陪伴着观众长大的经典记录。从他们歌曲跟人生经历里头，更能够看到世代的缩影。我身在当时你幻想的未来里，这颗狂热和冲动早已冷却的如今，你顽固的神情消失在镜子里，只留下时光消失的痕迹，每颗心的消息，每个人的际遇，每个故事的自己，反复的问着自己，这些年熬不平，你是否会担心，有什么是你永远不放弃。
2012年，在4月29号到30号，成为第一组站上北京国家体育场鸟巢开唱的乐团。他是五月天，也创下了这个地方连续举行2场20万人的记录。五月天诺亚方舟世界巡回，2014航向美加与欧陆。3月22号，他们还登上美国纽约麦迪逊花园广场，成为第一个在这个地方开唱的华人乐团。吸引了14000名来自于世界各地的观众，一场一场的这种巡回啊，我不知道，比如说在纽约的这个麦迪逊 Square 那个地方，包括在中国的鸟巢，中国鸟巢是不是是等于是鸟巢设立之后第一个大型的华人乐团在成功那边举办的？对对，没错没错。这些都有一些新的记录吗？其实我是认为，就是说，能够把自己的音乐扩展到越来越多的人。会喜欢，这绝对是每个音乐人的期待跟希望嘛。但是我觉得像五月天，他做完168场，他在台湾已经被正式认为是一个大团诞生了。之后包括他们去香港红磡的第一次，对啊，其实有点紧张，但是呢也表现得很好。包括他们后来到北京，他们到北京一开始他们是在 live house 唱歌， live house 哦，他们说台下都没有人这样。很少，就是一个大概可能也是几百人的场地。哦，刚开始去选择一个几百人。对对对对，然后五月天在台湾已经这么受欢迎了，然后到北京，大家不知道他们是谁，然后一直到后来他们可以唱到鸟巢，鸟巢不是只有一次哦，是一次两次这样一直唱，三次，然后每一次也不是只有一场，所以曾经有媒体形容，只要五月天在鸟巢办演唱会。在中国大陆这一块土地上会形成一个巨大的人口移动，因为每一次的移动就是10几20万人，然后会在北京鸟巢那个地方开始进行人口一个大量的移动，所以如果是从空拍的话会看到很惊人的移动画面。对，那五月天在这些重要的场地，我觉得他们都一步一步达成自己的理想。接下来这首歌献给所有跟五月天一样有梦想的每一个你，倔强。当我世界不明了。
的人别紧张，我的固执很善良，我的手越肮脏，眼神越是发光。你不在乎我的过往，看到了我的翅膀。你说被我伤过，才能出现凤凰。逆风的方向更适合飞翔。我不怕千万人阻挡，只怕自己投降。我和我最好的倔强，握紧双手，绝对不放下一张。是不是天真？就算失望，不能绝望。我和我骄傲的倔强，我和我就大肩膀上。这一次，为自己疯狂，就这一次。我和我的倔强，我和我最好的倔强，握紧双手，绝对不放下脚。是不是天堂就像失望？我和我的倔强，就这一次，让我大声唱。
此刻此刻有你，哪怕刚来自你那黑白衣，不是他跟吉他包括在东京，他们已经要在今年的五月第三次在武道馆办演唱会，对，所以我想他们对一个地方的经营应该不是单次，应该不是只是要话题，嗯，他们大概还是希望能够透过一次又一次，他们也曾经被冷落过嘛，所以他们知道唯有长期经营才有办法达到一个最好的结果，这样，所以蛮认真的阿信。他们在日本发片，五月天阿信唱那个日文歌词，对，一开始我也觉得说，好像有一点咬字，有一点就是听得出来是台湾人这样。但是你想想看，当他们第一次在武道馆，第二次在武道馆，第三次在武道馆的时候，你就真的不得不佩服他们的毅力跟努力，对啊。你跟他们几个成员，他们说这几个成员，这个前成员的组合，最主要是因为他们当时都是到附中，对不对？哎，只有鼓手不是，只有鼓手不是，对，鼓手是后来加入。他们的组成，我不知道，从当时到现在哈，你刚刚讲不忘初衷，他们的生活在他们真的已经是成为这么红的乐团之后，有一些改变吗？其实我觉得，像我如果去他们的录音室大集团，我都常常会觉得说。其实这天团为什么要窝在这个地下室？就是你知道，在很多世界知名的歌手，他们盖自己的录音室都很豪华、欸。对对对。哦，有一些制作人那真是不得了了。还有台湾，其实我们自己有很多歌手，他们的录音室我也去参观过，我都会觉得哇，皇宫这样子。是是对。可是五月天怎么都还在大鸡腿呢？还是一样，还在窝在原来的录音室。在原来的录音室。当然我觉得这几年他们如果有赚钱，他们花很多的钱投资在设备，没错，但我觉得比较不是那种让我们感觉到说到大鸡腿好像很享受，好像他们在那里是一个避难所，这样可以免去外面的那些事情，我反而觉得他们在那个地方就好像他们20年前的样子，对，就是如果我们去，你有可能看阿信他就是戴一个近视眼镜，然后他是高度近视，就是看起来傻傻的。对，然后你可能看到他们穿拖鞋的就出现了，对，穿运动裤的，然后他们就练团啊，做音乐啊，就常常他们混在那个录音室里面。这一点我觉得，没什么改变，跟我以前看到的都很像。再来，我好像从来没有听过他们的成员，好像有谁买了什么多高级的跑车啊？好像有媒体去报道的谁的家现在装潢成多么厉害的豪宅，对对对，我反而觉得就是说，没有这方面的新闻，感觉好像都没有这方面的一个新闻之外，而且你可以感觉到就是说，他们为什么常常把赚进来的钱拿来做分享，包括我觉得像犀利趴就是，其实我知道犀利趴一直都是赔钱，
对，可是犀利趴一开始办的目的，他就是希望当时跟他们一起在那一个时期的乐团们，大家有机会回到当年大家还在玩音乐的那样子。每一团的命运不一样，五月天变成了天团，但有的团呢可能还是很努力，还在地下，可能有的团他们要好几年才能够发一张专辑，可能有的团没有机会唱那么大的演唱会，所以他们就号召大家一起来做这些事。在天色破晓之前，我想要爬上山顶，仰望星辰，向世界祈求永远。当月光送走今夜，我想要跃入海面，查询欺骗，看誓言可会改变。在刚开始组团的时候，我们曾经练唱过这首歌，当时就算是找到很多主唱来一起唱，也会发现这是一个自杀式的合唱，所以接下来我不会继续把它唱完。我找到这些传奇乐团中心中的传奇乐团，东方快车姚可哲，眼睛的泪水不会白流，痛苦和骄傲这一生都要拥有，年轻的心灵还会颤抖，再大的风雨我和你也要向前走，永远不回头，不管天有多高，忧伤和寂寞，让我们再度欢迎董事长阿吉、四分卫阿山、抓顾郭喜、乱弹阿翔，还有东方快车的姚可哲。摇滚的路上，我们只是永远不回头。来好吗，在天色破晓之前，我想要爬上山巅，仰望星辰，向世界祈求永远。当月光送走今夜，我想要跃入海面，找寻起点，看誓言可会改变。都要拥有年轻的心灵，还会到
每一团的命运不一样，五月天变成了天团，但有的团呢可能还是很努力，还在地下，可能有的团他们要好几年才能够发一张专辑，可能有的团没有机会唱那么大的演唱会，所以他们就号召大家一起来做这些事。这个都是让我看到他们在分享的部分，是让我觉得非常感动。再来这几年你也可以看到他们跟新进乐团的关系，对，其实他们啊帮助很多新的乐团，包括先进自己的公司啦，或者是另外在公司找一些可能公司原来的气宣来帮助他们完成专辑的一些想法跟概念。他们每一场很代表性的演出，不管在高雄戏报那一场，或者在桃园这些演出，好像都是一些不同的乐团先开场。这部分你可以跟我们分享吗？这部分可能会来自于，就是说，其实因为在乐团呢。常常都我们去看演唱会会有一个所谓的暖场的乐团，对，有包括他们像这一次在桃园的演唱会，他也让谷谷先上去，对不对？好，谷谷你已经在小巨蛋唱歌给别人听过了，那你有没有可能现在25,000人你也要表现得很好？我记得在鸟巢我听到那个佳佳的声音，哇，一唱10,000,000人大家共同感动。就五月天在这件事情上面，我看到他是有一个给新人很多机会，对，同时他也不会因为自己是很红的团，他就跟别人好像比较没有那么好的往来跟交集。我知道的，像他们成员私下跟很多台湾的乐团的互动都非常好，所以常常也有一些人就很感动。我知道有一些人还，我一讲到五月天，他们就说：“哇，是神吗？”你知道为什么就觉得说：“天哪、啊！”你知道像831的主唱啊。他常常讲说，假心当你自己打电话给我，你知道我都快吓死了。他说，我觉得你的音乐做得不错啊，要不要我们一起，就是我看能不能帮你们来做一个什么样的作品，让更多人听到。你们的音乐我已经觉得蛮完整，但是我觉得我是不是有什么机会可以跟你们来做一个什么？对，但对831或者他们说，哎，我们是这么新的乐团，对啊，怎么你会突然打电话给我，而且邀请我一起来做这件事情？我觉得这个我看到音乐的就来，再来，我觉得可能在当时是一个大家很爱讨论的话题。去年的金曲奖最佳乐团颁给了草东没有派对，五月天输给了草东没有派对。是，在台下接受访问的时候，阿信说颁给他们真的是颁得太好了，因为我早就关注这个团。这个奖颁给他们，他们就更好了，他们应该是要拿这个奖，对。然后马上就看到隔几天玛莎写了一篇文章，因为粉丝很生气，怎么不是五月天五月天也不常发片啊，你看20年才发9张，对不对？那你既然不把这个奖给他，那但是玛莎马上就写了一篇文章啊，跟大家分享，他觉得其实奖这个东西对五月天来讲当然也觉得重要，但是他看到台湾的乐团越来越多新的声音跟状态，他反而觉得说，我好感动哦，如果是评审我也想要颁奖给他。我觉得这些高，这么无私，这个高 EQ 还有他写的跟他们讲出来这些话，其实证明就是他们的位置真的不被奖所影响。对，虽然他们已经得过很多奖，但是他们真的是愿意看到一些新的而给予更多的机会，连那个大陆都说，我好羡慕你们台湾了，你们台湾有五月天，真的是全世界只有一个乐团有钱买不到，叫做五月天 Mandy。 对啊，但是我在想，对舞迷来说，就是他们现在被鼓励，如果真的产生了那一个经验的连结，他们大概一辈子都不会忘记这件事情了，那会成为我们心里的一块啊，那一块有时候被唤醒，你就又会被鼓励，所以我想如果是抢得到票的话，对，这些舞迷他们是不会放弃任何一次演出的。对，曾经也有人说，哎呀，你们一次就唱9场，唱10场啊，会不会太累啊？对，少唱一点啊，但是少唱一点就太少人看得到演唱会了，就更多人扼腕了。对，然后就有很多人说，你放心，他就是办30场也买不到票的，因为可能会有人连看30场这样子。真的，对，所以我想这些在舞迷的心里面呢、有一些这些每一个人的回忆啊，这是第一点。再来，阿信其实也说，五月天大概再发一张专辑应该就不会再发片了。
其实他们到自传已经发了9张了，对，那当然最新专辑应该也不会这么快了。其实你仔细想想，也可能是在5年后几年后。为什么再发？他现在才发9张，再发一张专辑就不再发片，什么意思啊？阿信曾经证实这件事，对，我在想，有可能是他们一定还有一些别的计划吧。但是这件事情出来，对舞迷来说会有一种啊，不会吧，要最后一张了吗？会恐慌，对，会接下来就最后一张了吗？但是我想现在的环境，你看五月天最近不是又推出一首新歌吗？是搭配电影的嘛，叫做什么歌？是，对，这是他们最新的歌，这样。那所以我觉得大家不要紧张，对，因为一张专辑的概念要想得很清楚很完整，他们才有办法去做。可是如果是平常推出一些单曲，比较没有那个压力，对，我想音乐这件事情绝对我认为在五月天他们是永不会有停止的一天了。但是阿信虽然说过，就是说他们的五月天这个乐团应该再做一张专辑，就可能会结束，就是做专辑这件事，但并不会停止做音乐这件事，一定有不同的方式再继续转进，对对对，一步一步再往前走。我觉得年轻朋友啊，在五月天的身上实在是有蛮多事情可以学习的。你如何找到志同道合的朋友？你们如何能够走过共患难？啊，五月天绝对是走过共患难的阶段，所以在今天，其实真的他们能够有这么好的，他们其实私底下各自生活了。是玛莎、石头，然后冠佑、阿信、跟这个怪兽。怪兽对，其实他们听说现在就是私下除了工作以外，也各自有自己的生活领域嘛，所以也不是说每天非得都一定要混在一起。但是他们的目标跟精神我觉得很清楚，所以他们一起要完成事情，我觉得大家的默契很够，很快。对，他的力量哈深入到每一个阶层。想过为什么五月天20年前的乐迷现在依然是他的乐迷？有没有想过江蕙40年前很喜欢听他的歌，依然在40年后的今天还是他的歌迷？其实对于一个歌手来讲，与时俱进跟社会的脉动不是跳探戈，恐怕带给的乐迷带给国家社会更是一步一步前进的力量。也唯有他们跟这个社会保持脉动，唯有可以不时跟这个社会跳探戈，我们国家社会是不是因此更能够成长茁壮呢？一个国家可以诞生像是江蕙这样的歌手，一个国家可以诞生像是五月天，他们通通在台湾这块土地成长茁壮，所以20年前他的歌迷现在还是他的歌迷。江蕙、五月天再再都成为我们的共同记忆，成为我们的经典。当然，不断的创新跟突破是艺人必须要面对的挑战。我是廖小军，谢谢你的收看，我们再会了，拜拜。青春秋凉，一醉解惆怅，不会少年王。